若我归来，请不要为我做什么接待，只想回家好好的睡上一觉，睁开眼后自己还在。若我归来，请不要为我做什么安排，只想在接着上班的时候和同事们打个招呼，就当出差回来。若我归来，请不要为我张灯结彩，不开英雄会，不搞颁奖台，我只做了一个医护该做的事，所有的付出是直面生死的责任，救死扶伤是唯一的品牌，吃了这碗饭，家国自有安排。挽狂澜于既倒，扶大厦于将倾，来不及那样细想。苟利国家生死以，岂因祸福必趋之，谈不上这样伟大。时代让平常的我遭遇了疫情，杏林中人责无旁贷，我无悔地走上前线，敬业、救人、报国，这是父之言训，母之刀爱，一切都是理所应该。若我归来，赶上春暖花开，我想去看桃红柳绿，欣赏高大的英雄树，鲜花盛开。说好的我不哭，花也不哭，在樱花树丛的浓郁中，找个无人处摘下帽子，让他们看着我无法无天的样子，是不是跟长发飘飘的从前一样可爱？若我归来，最想吃的是妈妈做的味道，不是大鱼大肉，不是山珍海味，只一盘绿油油的青菜，外加一碟儿青椒土豆丝儿，别无他爱。若我归来，不让家人和孩子来车站接我，悄悄地推门，轻轻地额吻，默默地看着他们熟睡的样子，补上除夕夜的等待，等待幸福像花儿一样盛开。若我归来，定要感谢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，因为面对疫情，个人的力量轻如尘埃，国家的意志、白衣战士的情怀、全社会的支持、所有人对生命的热爱，像三山五岳巍峨，像江河大海澎湃。没有这样的力量整合，就不会有我的胜利归来。若我归不来，也如归来一样，倒下的是躯体，站立的是永爱。